演出泰剧《吹落的树叶》爆红的37岁泰国女星陈某，一头飘逸长发透出仙气。今年2月，她和5名富商友人搭船出游，离奇坠入湄南河过世。现在却惊传她的脸书账号突然更新发文，而且内容写着她被自己又爱又信任的朋友陷害，这项消息立刻在网络炸锅。新的 po 文已经够让外界毛骨悚然，但稍早前陈某的脸书又一次更新，这次是与3名友人的合照，内文直言：“我还在等你们5个人说出真相。”最后还放话：“别以为把手机资料删掉就救不回来，亲爱的朋友。”并附上亲嘴的表情符号，是死者回魂深渊吗？这样的贴文惊悚指数爆表。根据泰国媒体报道，陈某2月和朋友搭船出游时，因为内急在船边扫街，才会不小心落水。全案侦查结果在4月26号出炉。泰国警方公开的证据影片中，可以看到案发当时船尾突然有物体消失，怀疑是女星落水的瞬间，当局最后排除他杀的可能，并认定该案纯属意外，将以过失致死罪名起诉6名嫌疑人。不过，诡异的脸书更新文可能会让案情真相更加扑朔迷离。